2月6日，长影集团官方微博发布称，著名电影表演艺术家于兰去世。6日下午，在发布消息的30分钟后，长影集团官方微博澄清称，于兰只是病危，已经过了最为惊心动魄的抢救，并为之前的信息失误表示深深的歉意。据悉，于兰原名于佩文，早期作品包括《白衣战士》等，其中以在烈火中永生的江姐最为广大观众所熟知。